爸爸呢？是啊。那妈妈呢？跑了。跑去哪里了？不知道。你上一次见到他是什么时候啊？3岁。那他也还有回来看过你吗？没有。爷爷奶奶呢？是啊。你家里就只有你一个人啊？有想爸爸吗？做梦会梦到他。他有跟你说什么吗？在叫我好好读书。你现在成绩怎么样了？不好。那你要加油，好不好？好好学习。你有什么话想对妈妈说吗？妈妈，你可以在我面看我一次吗？我已经懂事了，可以自己照顾自己了，不会再穿越一样。就是特别想再见妈妈一次，是吧？我想你下次我回来拍了个照，同学就不会这么说我是你的爸爸和妈妈也很熟。那妈妈要是不回来了呢？我就再也不找她，再也不想她了。没事，以后哥哥照顾你好不好？好。小慧慧，啊，今天先给你搞一下那个私奔，我今天就带他去了玩。好，啊，谢谢。回家以后，然后学会标准的普通话去和人沟通，可以跟着那个时代，之后会让你老师。没问题。好，谢谢医生啊。没问题，感谢感谢。那我们先走吧。刚刚医生说了，你的口腔没有问题吧？全耐心了，但是呢，你说话舌头要捋直，然后说普通话，要哥哥去帮你买一个。录音机练普通话了，回家了之后多练习，可以吧？刚才买没得买怎么办？市场都没有，我到网上给你买一个吧，买了我给你送过去。明天去吃饭好吗？想吃什么？你别了，你走吧。好不好吃？是因为你的妈妈精神病，我爸爸不是精神病，我是你的爹。我也相信你是这样，我知道你很不孤单。就像青春一样回不来，代替梦想的也只能是流泪。嗯，拜拜。他都说我妈妈不要我了，我的妈妈只是想他的妈妈了，才会不要我的。想妈妈啦，我把你挂起来吧。